解说不太专业，声音有些猥琐，节操问题而调，祝您那销魂的一下。大家好，欢迎收看由乐为您带来的游戏视频解说。这是来自于Fox， 意思就是狐狸的意思，开的这个地狱民谣。地图是烈焰丘陵标准模式，我们在下面说点位，将地图放大，走起。我靠，群里面有人说什么，就是因为在我的影响之下，初中什么晚自习还是什么。在那个什么网吧度过，我靠！你就因为我走上了不归路了嘛？还什么因为看视频手机被收了4个，我的个天！哎，说归说啊，但我觉得这是属于中国近代屈辱挨打，这个市场不完善，这个思想不自主的结果。妈的，你凭什么随便没收公民财产嘛？哎，可能有的人你会觉得，妈的不就一个老师收学生手机不是很正常？但是你要这样的话，就说你在这个环境中这样想也没什么错啊。那就相当于很多年前，你去说什么人身自由，人家也会觉得你很奇怪啊。但是毋庸置疑的是，你只有越来越承认个体的价值啊，只有当每一个个体得到极大的伸张啊，这个集体才是越强悍的啊，是不是很有道理嘛？哎，他跑到这儿在看什么？我靠，捡到宝了！一枪干不死，但可以干残你啊！然后主角发现，哎呦，我靠，节奏不对！哎，这枪干哪？准备向目标开炮，目标锁定解除。125就跟疯了一样上去。有人在群里面说，这群好多人不说话。我们未能穿透他们的我就打一排字，他们都在看毛片撸管。
啊，群里面在说些什么嘛？什么他什么下班回来看一个男的跟一个女的吵架，那个女的好像老纠缠那个男的，男的愤怒了，说大学男生怎么多什么不能满足什么怎么样，然后那个女的在风中懵逼啊，啊，我就跟他说，你说的有道理，你去抚慰一下。给了敌人狠狠一击。目标被击中。他说什么还是让给我吧，我说好啊，帮我勾兑一下。哎，其实开玩笑的。其实不是有的时候说起某些话来那个，但其实我是一个尽量避免让自己陷入麻烦的人。目标被击中。允许射击。我看不见敌人。哎呀！我们重创目标。他们说以前什么杀手好打得好。都经常说话，我说那可能他很久不见他了，他可能被霸道的女总裁包养。装甲被击穿。我们重创目标。打掉了。有问我群里面有什么规矩吗？我说别开公交车就行了，你可以偷偷开私家车。你们记得老二群是怎么出事儿的吗？好，有人去亮了。哎呦！
哎呀，他那个我们痛击了敌人。弹药不足啊！啊，对，穿那个包还是有可能。哎，你打这个吧，这个容易一点。打得漂亮！好目，标被击中。别开枪。我们未能穿透他跟你们的装甲。讲这不容易的呀。我跟你讲，你这样撸会撸出血。哎，我之前在 B 站上看一堆老司机的节目，他们说有个男的，什么第一次撸出来还是那什么，第二次就怎么就是血，马上一排弹幕飘过，说对，啊，那个一滴那啥这个10滴血啊，一滴血10个馒头，然后他说那第3次就应该撸出来是馒头。我在想妈呀，要是有那功能，他妈发家致富不是梦啊！你就可以开个馒头铺了。目标消失，寻找下一个目标。打得好！敌人战车被击毁。现在很危险啊，因为我们这边不一定保证能赢啊。他在看那个 TD。这125，不知道是剩余弹药有多少。如果他距离各方面把握得很好，剩余弹药又多的话，这真说不准。它虽然是个 TD 啊，但是它真的能当小车用。它的隐蔽、机动、视野各方面挺强的。哦呦，他现在就2颗弹啊！
2颗弹，这个就关键了。哎呀，没搞到。难道地狱猫你最后2弹要定乾坤了吗？他自己亮，哎呦，有机会，好。有人说什么坦克是要出11级现代坦克，我勒个去！那就不得了了，哈，愚人节开的玩笑，哈哈，真像了。他现在迷茫了，就剩下最后1颗蛋蛋了，要怎么弄嘛？哦，哎，他其实干不死你的。其实我跟你讲，他，哎呀，他完全可以打一炮犀牛，把25撞死，这样的话是一个更完美的结局。但是这确实也已经打得可以了。嗨啊，大家好啊！这个现在是有人在问为什么不用片头了，其实非常简单。因为呢，视频广告太长了嘛，再给大家看片头，那玩家就要抓狂了。目前我的视频已经登录了搜狐、优酷、爱奇艺、土豆，其他地方如果你能看到的话，那差不多都是他们偷的。所以如果支持我的话，最好就到这几个地方来看吧，你们的点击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另外，微信公众号呢，因为也是没太多时间去打理，所以说也是很久没有更新了。我想去 copy 很多那种内容也没什么意义。不过大家也是可以先关注一下了。我们这边打算新注册一个微信号，会建设的稍微好一点，到时候会及时通知大家的。对了，那最后的话，这个大家记得来加一下我们的节操群啊，大家一起来调节操。最近也是有很多观众来问到底该如何投稿啊，其实非常简单，在这里输入76785588@com 就可以了。在标题呢，记得要描述一下你的这个录像，比如说这个10010杀之类的，然后在这里当然你也可以直接把你的那个文件拖拽上来我们看一下，大概是这样。然后只要发送过来。发送过来之后你看我这边就是能收得到然后你也会收到我的一个自动回复，那就证明是投稿成功了。然后另外是给大家说呀，就是如果喜欢的话，最好是得这个订阅我订阅了之后呢，你会收到提示。一般我视频里面它会有主动那个订阅的提示，然后你们平时看视频最好是进到我的这个视频空间里面来，然后你们可以点像这种播单，就会看到像下面你看我们点一下，就会看到很多这种视频的专辑这个一个是进空间或者订阅这种要快一点，大家很多人平时用搜索的，搜索其实很不靠谱，因为搜出来很少有人会去点那个最新发布，那个按钮也很不明显，特别很多人是在手机上看嘛，所以说这个就更不明显了。这个搜狐优酷、爱奇艺、土豆基本上都是这样，这样的话你们就可以这个看到这个最新最快的内容接到这里吧，再见。